美连接穿插歌词里刚好在寻找中国老师教学开始中文问候要说你好，初次见面记得回答好奇美得有人辛苦我是初来乍到，请不要走，别用的当个语法落下路被练习的家人所在就是常学习看家，现在既然有空话那零三三个字字学到我那就记名标就能回答。你好，哈喽，こんにちは，早上好，微笑，smile，我要红黑的拥抱。你好，哈喽，こんにちは，早上好，微笑，smile，我要红乐器真好。现在几点了？见面吗？当我打上字典，会发奇怪的街道。您看的脸的中文朋友说你好，初次见面记得关照打个招呼，要问吃没吃饱。现在几点？吃饭了吗？火锅一定有什么了？桌上的长菜单，看的电话。现在几点了？逛街吗？你看服务说明介绍，你知道了吧？真不谁好的要抱歉我的书包，我起码第一节那所有对方的首先就是你将我的那句话大声说着喜欢你要大声回答喜欢我，那就是最简单的语法，让人心动的转播到现在几点了？通话吗？零三三的词语表达现在几点了？见面吗？和我带上私信回答现在几点了？吃饭吗？火锅一定有什么了？现在几点了？逛街吗？你看的脸庞，你介绍喜欢你了？喜欢我吗？我只想要听你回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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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カモン。よし、もうこれで着替えていいだろ。